好，我是周深。风格多元，虚实相融，次元探秘，想象无限。每周五晚9:20，锁定江苏卫视2060，和我一起走进新环城的奇妙世界吧。四季很普通，冷暖都是因为有回应。看到周深惊喜加盟2060，众多网友和粉丝纷纷有所回应。有网友直呼季节轮换，宝藏男孩周深，总有新的舞台值得期待，总有新的故事值得憧憬。是啊，周深真的是惊喜制造商。周深参加潮起中国非遗换新夜演唱画卷，惊艳全场。周深献唱大型纪录片《紫禁城》主题歌《光亮》，周深演唱国家宝藏展演记国家致敬曲《威凤吟》，周深献唱《胡珠夫人》片尾曲《义无旁骛之吻》。不仅如此，周深还以加油团成员的身份参加综艺《令人心动的 offer》第三季，他还参加2021双十一狂欢夜演唱《化身孤岛的鲸》。能力不高可以理解，人品不好就无法将就。而关键是宝藏男孩周深不但能力强，而且人品也是顶呱呱。感触颇多，非常幸运地喜欢上了周深。他唱歌很好听，为人很真诚，是一个正能量的歌手，听着周深的歌声真的很开心。听周深的歌真的会停不下来，一直听很久都可以。周深这么努力，这么励志，众多的网友和粉丝有了回应。我的音乐世界不能没有周深，谢谢周深唱了这么多好听的歌，谢谢周深登上了那么多舞台，谢谢周深参加了这么多综艺，如今周深加盟2060又给我们大大的惊喜。有才的粉丝上线了，一个能够升起月亮的身体必然驮住了无数次的日落。周深惊喜不断，周深第六年来到东方风云榜，感觉每次回来都有不一样的惊喜。有网友很认真地统计了一下周深从出道以来唱的歌，以及2020年、2021年至今的所有舞台，其中包括2015年的一首歌、2016年的三首歌、2017年单曲九首及一张专辑、2018年20多首歌、2019年20多首歌。而在2020年，他有30多首歌曲及2首旧曲重新演绎的歌；2021年40多首歌；2021年发布正式的音源及舞台演唱，总共有100多首。难怪有网友感叹周深真的太猛了，周深的工作成果如此丰厚，我也要加油。说到江南醉卧，就有人在流金光墨摘些星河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周深惊艳亮相第28届东方风云榜音乐盛典，他获得最受欢迎男歌手、最佳线上演唱会、10大金曲和光同城3大奖项。同行跌跌撞撞的摸索，和光同舞，奋不顾身的坎坷，和光同尘，不为生命而来，不为离故而去。喜获大奖的周深向众多网友和粉丝分享了自己的心声：我要加油，成为你们的骄傲。谢谢每个听到我声音的人，谢谢给我机会让我被听到的每位老师和每个舞台，加油。生活不是一场电影，它不像电影那样戛然而止，它是一个不可快进又平淡的故事，喜怒哀乐组成了生活。而认识周深之后，上心也有了与网友一样的体会，
季节轮换，宝藏男孩周深，总有新的舞台值得期待，总有新的故事值得憧憬。身处泥泞窑，看满山花开，广积粮，高筑墙，缓称王。周深用执着烧毁了所有的懒惰与任性，那片荒野慢慢长出了理智和清醒。周深的汗水没有白流，他的舞台，他的歌，一次又一次受到众多的网友和粉丝的追捧。周深加盟2060，又给了我们新的期待和憧憬。秋收冬储，春输夏生，仅此而已。但季节轮换，周深总有新的舞台值得期待，总有新的故事值得憧憬。明天可以去拿快递，明天可以去逛超市，明天可以去买矿泉水，明天可以去吃糖，明天一直都很好，明天可以看周深的舞台，明天可以听周深的歌声。2060是一档热度很高的国产原创动画形象舞台竞演节目，由白举纲、宋雨琦、曹普担任明星引航员，林永明担任见证官。周深加盟2060，又给了我们新的期待和憧憬。有网友深情表白周深：“恭喜你啊，这是我陪你的886天了，未来的路很长，有期待，有憧憬，有故事，有歌声，我们一起加油。”